亚洲素来都是多事之地，因为有南海的存在以及中国的崛起，欧美发达国家出于各方面考虑，不得不扶植周围一些亲美势力，以此遏制中国的发展。但在中俄一三国联手之下，中国基本无惧欧美势力的压制，依旧高速发展自己的国力。眼见所谓的盟友所采取的寻常招数效果有限，美欧只能亲自下场。在拜登决议收缩兵力瞄准中俄等国后，欧美势力纷纷在中国附近区域活跃起来，先是美国派人先后出访中印，之后英国也出动舰艇前往亚洲，希望与亚洲各国进行联合军演。然而让英国没想到的是，这次出访亚洲却让他有了一丝的难堪，因为伊丽莎白女王航母编队将要与中国的055大驱一起进行军演，这并非中国要与英国进行联合演习。毕竟以中国如今与欧美的关系，联合演习完全就是天方夜谭的事情。目前中国与外国联合军演次数最多也就俄罗斯、伊朗这帮难兄难弟，真正派出055大驱与英国军演的其实是泰国。严格来说，泰国派出的并非真正意义上的055大驱，而是由 053A 驱改造升级的中国外销战舰，早前刚转卖给了泰国。虽然是一艘退役舰，但对于英国而言无疑是一种羞辱。英国这次出访东南亚，最关键的几个国家就是日本、印度等这些亲美国家，俄罗斯也有对应的举动，不过更多是为了提防英国。毕竟英国不仅在外交上与中国处于比较对立的位置，对俄罗斯基本是势同水火的存在，其次对英国比较重要的则是一些东南亚的小国。当英国海军到达安达曼海之后，一艘名为李士满的23型护卫舰就离开舰队前往泰国海域，与泰国海军进行联合军演，而泰国方面也十分配合，派出一艘科拉巴里号的导弹护卫舰前往参加。虽然名字换了，但其实它就是中国的 053A 驱外贸舰，只是部分部件被拆除，例如曾经的尾炮变成了现在的直升机甲板。原本销售过去的时候，人们管叫 053A 驱 T 外贸舰，因为 T 是泰国英文简称，后来才改成现在的科拉巴里号。由于外形与055大驱有些相似，所以一些不明就里的中国网友才把误判成055大驱，但其实他们说与055关系不大，与过去的053大驱也有很大区别。因为在这批外贸舰在2013年卖给泰国之后，泰国对它曾进行一番改造，例如将两门37毫米舰炮和双100毫米舰炮拆了下来，换成了 76A 和 79A 全封闭炮塔， C801 反舰武器变成了现在的 C802， 算是泰国为满足自己需求进行的现代化升级。但除了武器有所变化，其性能大致与053区别不大。虽然只是一艘普通的 053A 驱战舰，看上去好什么大不了，但也连接待英国海军的武器都是国产的，则间接说明了中国武器在亚洲的影响力，并不像传闻中所说只有巴铁等少数国家才大量装备。中国在今年开始就已经是全球五大武器出口国之一，在非洲、中东有着庞大的市场，尤其是导弹技术深受中东各国喜爱，但这些都是陆军装备。而053大驱的出口也说明了中国在海军武器出口上也开始有了上升的空间。不过前往泰国军演只是英国访问亚洲的一环，以泰国在东南亚的地位，访不访问它用处不大，但对另一个国家日本来说就不是那么回事了。日本长期夹在中美的冲突线上，自从二战开始，不仅国家经济和政治全被美国控制，最要命的是北方四岛始终被俄罗斯占据着，导致从此兵锋压在日本身旁，让其喘不过气。当然日本最担心的还是中国，因此为了让英国访亚显得更具震慑力，日本这次特地用中文给进行消息发布，这明显就是为了警告某个最靠近自己的国家，自己在亚洲不只有美国撑腰，还有欧洲的盟友。不过这样的警告在中国面前似乎一点用也没用，实际上这些战舰除了航母以外，其他护卫舰全部是租赁的，实在谈不上有震慑可言。不过相比中国的无视，俄罗斯则直接得多。俄罗斯在全球外交上一向以果断著称，只要可以用武力，绝对不跟你废话。叙利亚内战俄军动辄使用武力就是例子，因此在英国海军驻扎在日本港口的同时，俄军立即开到南千群岛一带进行军事演习。尽管日本为此表达反对，但无奈俄罗斯根本不放在眼里，可见英国的防亚不过是一场闹剧，实在起不到有用的价值。